星期一的一个节奏，我们会聊紫微斗数。那今天紫微斗数的题目很特别啊，依照紫微命格分析，哪些男人有帮妻运？哎呀，这个总算了哈，以前的我们的长辈都说，哎呀，这个女的有帮夫运，有帮夫运啊，几乎都不会特别说一个男的有帮妻运啊。为什么？因为以前男主外啊，女主内啊，男人主要呢就是在外面工作，然后也是呢家里面主要的经济来源啊，那所以呢什么都会以这个先生为主，以爸爸为主啊，以家里的男主人为主啊。那只要男主人事业顺利呢，那全家呢，那基本上生活食衣住行娱乐啊，那也会相对来的稳定，对不对？所以以前大部分我们都会听到啊，这位太太很有帮夫运啊，这个自从先生娶了这位太太之后，哇，事业扶摇直上啊，那太太也帮先生把家里面打理得很好，让先生无后顾之忧，可以专心的冲刺事业啊，这个称之为有帮夫运啊。那这也代表就是说，娶了这位太太之后啊，先生不管在事业上的发展啊，整体的收入啊，那或者说任何方面的这个运势呢，哎，感觉也比之前改善很多了。那我们也称这位太太她有非常好的一个帮夫运。好，可是重点来了，现代时代不一样了啊，男人会赚钱，女人也会赚钱啦，而且很多现在事业的这个女强人哦，能力。不管赚钱能力、事业能力、专业的能力，都比男人还要强了啊！谁说？只有女人可以看帮夫运，那女人挑选的先生或者是男朋友有没有帮妻运？我觉得这也是现在值得我们大家一起来探讨的，对不对？好，那当然，探讨切入的角度有非常多，我可以从名字、从面相。那今天我们从紫微斗数一起来看一看，好不好？所以啊，上来的同学除了跟我们跟我打招呼之外，那也彼此问个好一下。今天去了一位同学家，哇，这个同学呢，他就有特别分享自己的感受啊，觉得说我们理系私房话的同学们，虽然到目前也许人数没有像其他的直播间这么多，但是其实我们的直播间非常的温暖啊，非常的有人情味啊，我觉得这样子其实也不错啊。那所以大家就彼此问候一下啊，那当然我在讲话的同时啊，你们要彼此聊天这也没关系啊，反正只要看你们大家都哇彼此能够有这种互动啊，不是不一定要跟我互动，你们同学彼此之间互动，我看了也觉得很开心，是不是？来，现在直播正式开始，我问了啊，有结婚的、已婚或者是有伴有男朋友也好，或是说有伴也好，都可以啦哈。你们觉得你身旁的这个伴，他有没有帮妻运啊？或者你们觉得一个男的要有帮妻运，应该具备什么样子的一个特征呢？你们觉得呢？就是说，我觉得我嫁给我先生之后，我变得我钱赚得更多咯，我觉得我的事业变得更顺咯，又或者是说，我觉得我嫁给我先生之后呢，我变得更美更漂亮咯，也许我没有工作，但是我觉得我皮肤越来越好了。又或者是说呢，我觉得我嫁给我先生之后呢，我的健康变得更棒咯，我每天过得更开心咯，有没有啊？通常讲到说变得越来越开心，一讲到这件事情，大家几乎 99% 都说没有哦，是不是？来，你看吧，我讲到现在没有一个女同学说有变，哈哈哈哈。丁丁变米虫了，丁丁不错呢啊！其实我们丁丁坦白讲，丁丁其实过得很幸福啦，生活我觉得过得当然啦，丁丁之前经历过一些人生的低潮啦，但我终究过去是过去了
那丁丁其实跟他的另外一半现在也非常积极努力的想要扭转人生，想要让自己赶快达到我们说这个经济自由，或者是说这个人生自由。经济自由、人生自由就是怎么样？两个字叫做退休啦。好，丁丁加油，好，一定可以的，好不好？啊，或者我一定会尽力帮助你们的。好，来，我看萱萱说身材大走中，这有的时候身材啊，我们不要说走中啦，好，变得比较福态啊，它也是一种幸福的象征嘛，对不对？嘉轩说，只要避开丧偶式婚姻的紫微命盘男生，就是很幸福了。我们看什么样子紫微命格的男生呢？有帮妻运。来，我们对于帮妻运呢，我给他的一个定义是什么？第一个，当然，他这个先生啊，或者这个伴侣呢，他对于我们的另外一半，他一定是有实质的帮助。但这个实质的帮助，我在我的定义上，他必须要是主动给予的，或是他是发自心里面心甘情愿给予的啊。比方说现在有很多的就是以前都是男主外女主内，女主内，但是现在有很多的情况呢是女主外男主内，这个对于传统的夫妻相处模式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哦，真的非常大的挑战哦。那男人如果说真的能够发自内心会觉得说，其实我的一个目标哦，我是或者说我的一个人生的一个我的一个追求，我现在有一个幸福完美的家庭啊，幸福完美的家庭，其实只要双方沟通好，彼此努力，彼此分工啊，分工的明确啊，那其实谁主外就不是重点啊。这个如果真的一个男的可以这样发自内心，愿意把自己的时间、把自己的这个精力，放在着重啊 ，focus 聚焦在家庭上，而不是在于自己的这个叫做什么，自己的自尊心，或者是说自己的一个大男人这种心态的话，这种愿意奉献，那我觉得就能够成就哦，有帮妻运非常重要的一个要点跟因素。好，所以现在呢，既然讲到说他愿意付出，而且他愿意把自己的资源，把自己的你说金钱也好，时间也好啊，或者说把自己的这个专注度投入在自己的太太上面，那在紫微命盘上面要怎么看呢？有吗？现在有非常多的女性同学，几乎都是女性同学啦。那你们现在手上有自己另外一半的命盘的吗？好的，我们来看命宫啦。把男人的命盘拿出来，叫我讲直接一点，就把男人各位，你们的男人就是你们的老公。或者说你们的男朋友命盘拿出来，一个很重要的先决条件我们看什么宫？先看夫妻宫，第一组先看夫妻宫。如果说我们在不是我们，您的先生，您的男朋友，或者是你手上这个妈妈们想要看自己的儿子有没有帮妻运你就看儿子命盘的夫妻宫有没有。这两颗星这是很基本的这两颗星我先说了，有这两颗星的话呢，代表就是说有帮妻运的几率很高很高来，有这两颗星吗？看一看夫妻宫有没有化禄星或者是禄存星那重点我们今天讲的一个先决条件，夫妻宫尽量都不要有其他的煞星不要有什么擎羊啦、火星啦、铃星啦，然后还有羊驼还有陀螺啦尽量不要有这四个煞星，那也不要有其他什么天姚星这种俗称不好的星的尽量不要有这种不好的桃花星在里面夫妻宫有化禄跟禄存的就成就了有帮妻运有帮妻运的第一个条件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我们常在讲这个化禄跟禄存通常我们可以很快的来判断一个人在人生的规划上面，他会把自己的重心、把自己的时间，或者是说把自己的资源用在哪里。举例来说，如果你是财帛宫有化禄或者是禄存，那就代表就是说，你这一生你就爱钱啦，你很爱赚钱。
那很爱赚钱另外一个意思呢，就是说你事业心很强啊。那只要有任何赚钱的一个机会，你都会很积极，你会很乐意的要去尝试啊。那如果说呢，你的化禄星跟禄存星啊，你是出现在你的父母宫，哎，那代表说哦，其实你对父母呢，你是很你很有孝心啊。可是我先说，有孝跟很顺不一样啊。孝顺，孝顺，孝跟顺是分开的。我有很多有遇过很多的这个案例啊，其实心里面很在意爸爸妈妈，但是讲出来的话哦，真的是不好听，真的哈、哦。那爸爸妈妈听了就恨不得就说啊，为什么当初没有把你但是其实他心里面是很在意的啊。所以啊、哦，就是这两颗星出现在哪里，其实就代表就是说，哎，我在人生里面，我不自觉的，我会把我的资源、把我的时间，甚至把我的感情啊，对，就会说把我的对这个关心用在哪一个方面啊？那既然要帮妻运，那当然我要打从心里面，我在意我的太太啊，我愿意把我的时间、把我的耐心啊，甚至是把我的存款，哎，我交给太太。啊，是不是啊？那所以来看一看有没有啊？Queen说把重点放在好的地方就好了啊。来，这个夫妻宫有化禄跟禄存的，那成就了第一个啊，有帮妻运的条件喽。来，小赵说，所以男命女命的夫妻宫如果有化禄跟禄存，都算帮夫帮妻。上集女命篇也有，哎呦，小赵很棒哦哦、啊，所以小赵帮大家做了第一个笔记了啊。可是我要先说哦，夫妻宫有化禄跟禄存啊，不要有其他的煞星哦，或者是说呢，也不要有什么咸池啊、天姚啊。哦，我这好像在做那个看板，我是吉祥物，怎么样？一个吉祥物扛着一个看板，夫妻宫化禄化存，请往这边走。哦，夫妻宫化禄化存，请往这边走。OK 啊，很像那个以前我小的时候会看全集，有没有兔女郎？不都会去一号。二号第一回合，第二回合好，那现在是李行私房话，夫妻宫化禄禄存，好了，不要三八了，那正经正经，好了，所以哈、哦，就是夫妻宫尽量，我们通常喜欢紫微斗数，夫妻宫越单纯越干净越好啊。如果说有太多的这个，不管是煞星，或者是太多的小星星，或者哪怕是太多的吉星，其实都不见得是件好事。我们都喜欢夫妻宫，夫妻它就是两人世界嘛，我们就是希望两人世界两人行就可以了，我不要两人世界三人行，或者是最近常被讨论的什么两人世界多人行，对不对？那个哎，那个到最后都会变得很复杂，好不好？而且你看哦，化禄跟禄存它又代表就是，哎，我会把我大部分的心思啊，我的一些时间我用在夫妻宫，夫妻宫简单的说就是婚姻感情。那如果说我花了那么多时间，我的婚姻感情，我是哎，我很单方面，我很单纯，那还不错。可是如果说我夫妻宫，我小星星一堆，然后呢，烂桃花星一堆，就我花了很多心思、很多时间在夫妻宫，那代表什么？按理就是时间管理大师嘛，对不对？那这样子反而不是一件好事，好不好？所以要有先决条件哦，哦。好了，再来我们要看什么？看完的夫妻宫了，接下来我们就要看命宫了。好，命宫，命宫，命宫，现在赶快哦，找啊、你的男性命盘的命宫是什么？首先第一个呢，有一种啊，有一类型的这个先生啊，哦，他是真的，他会帮太，他包容力很强。他会帮太太去分担一些家里面的家务，又或者是说呢，他知道太太对于人生的规划上，他有一些人生的目标要追求，所以太太会花很多时间，不管是说在进修也好，精进也好，或者说在准备工作也好，可是毕竟家里面你小孩总是要人陪伴啊，对不对？或者说家里面的这个家务总是要人做啊。哦，那或者是说，那可能太太太忙了，花了很多时间，那个身体很累了，那总是希望有人帮忙，比方说按摩啦，或者是说哎帮他做一些这个食补食品啦之类的啊、哦，这个就是标准的现代新好男人啊、哦。那这也是一种另类的夫妻生活，就是哎女主外男主内啊、哦，有没有这类型的男人？有，而且现代还不少啊。哎、
哎，这也代表了一件事哦，我们线上有一些是单身的女性同学，对不对？哦，这个比方说我们的我们呢现在在讲话的这位说什么？可我觉得我看朋友是谁才会听，如果朋友是老师的话，那我会听啊。比方说像说类似这位同学，哦，类似像这位同学啦，又或者是说，哎，我们有澳洲的同学啦，好，哦，可能目前现阶段还在找寻啊，还在找寻这个对象的，哎，你就可以找这个命宫啊，是这颗星做命的啊，因为它包容力很强。然后呢，再来就是说呢，他相对的个性会比较稳定，因为有的时候哦，当这个事业性很强的这个女性同学的话呢，个性上会比较急躁啊，那他也许对于工作，他对于工作的要求很高，对自己的要求也很高，所以当是日常生活有很多事情没有办法兼顾的时候，他心里会着急。可是像这一类型的这个伴侣而言的话，他就会帮你们啊，线上的女性朋友们，帮你们就是把一些生活上的杂事打理得非常非常好，让你们能够专心啊。我再次说，为什么他有帮妻运？因为他就像我们中国传统的这个太太一样啊，让先生可以安心的去冲刺事业啊。那这么好的一个男人，他命宫到底会是什么星呢？我们一起来看啊。来 YJ 说，老师难道要问他你有什么心才交往吗？啊，没有，我觉得 YJ 你可以非常有技巧有智慧的啊，问他说你生日都会知道嘛，对不对？生日都会知道嘛，哦，然后呢 你看 YJ 你要用什么样这个技巧，或者这样子好了啊，你就跟他说啊，我介绍你一个老师，这个老师他能够帮你规划你的人生，这个老师他能够给你未来人生一个非常璀璨，非常一个明确，甚至非常这个有一个正能量的一个规划以及建议啊。那如果你不介意的话，我可以避开啊，我可以避开。然后呢，你跟这位老师好好聊一聊，我不听，你去听就好了。结果这个男的来找我之后，跟他聊聊聊聊聊了很久啊，我有很大的把握，这个男的会说什么呢？哎呀，对呀，你介绍这个老师真的，他给了我很多人生非常非常明确的一个建议，让我在未来的人生规划当中，我很清楚我长期、中期、短期我的人生规划，我现在的重点应该是什么？对，这个时候 YJ 你就附和他，对我讲的没错吧？啊，你是什么做命的？为什么老师会这样讲呢？啊，哎呀。我不知道，我知道哦，我的命宫有一颗天良星哦，然后老师就依照我这个天良星，他就跟我讲了很多啊，就这样很自然的，对不对？一切都是那么的自然，这叫什么？这是我常做的风水，叫做引风水。所以呢，很多时候哦，我们问问题不一定要问的这么直接，我们可以拐一个弯啊，对不对？让他自己来告诉你，你没有问哦，他自己跟你讲的，对吧？好的，来，已经讲出来了啊。所以呢，来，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说一个男生啊，他的命宫有天良星的话，哦，他是一个，就像我刚讲的，因为天良星简单的说，他是一颗老人星啊。那老人星，我们不要去想象他的外表是老人。虽然通常天良做命的都是老来放。老来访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你去看他10岁、20岁、30岁、40岁、50岁、到50岁就好了。20岁到50岁，他的整体的脸的轮廓基本上他不会有太大的变化。这个叫老来访。也就是说呢，小的时候哦就是长得非常非常成熟。但是呢，他这样子随着的年纪增长，你会发现，其实他好像变化也没太多，就是脸上的皱纹变得多了一点点。好，那老人心的另外一个。我们想想，我们不要讲老人了，我们讲说年长啊，一些比较年长的长者啊，以长者而言的话，第一个他们的包容力会比较大啊，因为呢他们看的人事物变多了
好，那所以呢，通常天良心对于自己的另外一半包容度比较大，他比较能够接受说，哎，我的太太她的这个工作能力还不错啊。那既然这样子的话，那你好，你就好好去冲刺你想要的这个事业啊。那我就帮忙啊，我帮忙去照顾家里面啊，类似像这样子，他能够去帮自己的太太去分担，帮自己的太太一起去经营这个家啊。但是他不会要求说，哎，我一定是要在台面上，我在台面下，或者说，哎，我主内，这也 OK， 这个很不错哦。好。但是 Queen 讲的没错咯， Queen 讲的没错哦，天良心很喜欢说教，很唠叨啊，因为天良心他是，不要再讲老人，天良心是年长的心，年长的心就是喜欢在旁边下指导棋啦哦。也许他的能力没有自己的太太好，但是呢他会需要存在感，会需要尊重啊，大部分的长辈啊，都会希望受到重视跟受到尊重了哦。所以呢，那换句话说，其实人夫妻之间相处哦，真的是这个学问非常非常的多哦。我曾经说过一句话：再好脾气的男人，心里面都住着一个大男人啊，对不对？天良心就是如此啊，在行为上啊，其实或在行动上，其实他是能够帮你去分担很多事情的啊。但是呢，线上的各位女同学，如果刚好你的老公或者你的另外一半，哎，他就是天良心啊，其实要应付，不要讲应付了啊，要让天良心哈，他心情舒服啊，不要在你旁边唠叨太多。其实方法很简单啊，你只要回家的时候呢，你多给他一点，这叫什么？温情啊，多给他一点浪漫。哎，你不要看他唠叨啊，他吃这一套。他是吃软不吃硬的、哦、好不好、哦、就这样子、哦、所以天良心、哦、命宫有天良心，而且如果命宫有天良心又再搭配上他的夫妻宫有化禄化成，没有其他的不好的心的话，那真的是有帮妻运哦。那恭喜哦，如果说线上有女同学、哦、你们的老公是这种状态的话呢，恭喜了、哦、来，好，我们来看看 YJ 说我不喜欢听人家讲，哎呀Hello, Benedicu, 你好哦。好的，来，再来下一个咯，下一个。刚刚讲的两个了哦，就是夫妻宫有化禄跟禄存，没有任何的煞星，或者是说命宫呢有天良星，又或者是说来另外一颗星哦，也是看命宫，也是看命宫。那这颗星呢、啊、这颗星跟刚刚这个天良星又不太一样了哦。天良心呢，他虽然会做，那可是他嘴巴很会唠叨，很会念啊。那所以通常比较没有办法给予自己的太太，至少在事业上啊，事业，我讲的我单纯指事业啊，在事业上有一个很明确的建议啊，建议，因为通常天良心讲的就是比较家常的这个事情啊，比较日常生活，比如小孩子怎么样啦、啊、你都不问啦、啊、家里面就发生什么事啊，什么水电费我今天缴了多少钱啦 啊什么之类的，这种比较家常比较日常生活的事情啊。那所以那通常啊，可能老婆到最后都会觉得，哎，你不要念了好不好啊、哦、可是虽然爱念，但是他对于这个整个家庭啊，他是有实质上的帮助的。那接下来这颗星呢，他是能够跟自己的太太实质的讨论工作上的一些状态，他能够给予太太一些事业上的建议啊，因为这颗星自己本身工作能力也很强啊，工作能力也很强。然后再来就是说呢，那这颗星呢，其实他的个性也非常非常的温和，他愿意跟太太两个人共同啊，共同一起为了这个家，或者是说呢，共同为了彼此的事业，双方取长补短啊，然后呢，互相双方来弥补自己的缺点啊。那这颗星是什么星呢？这颗星就是天象星啊，天象星。因为天象星，我必须说，你说像紫微啦、紫微天府、天象廉贞啦，这些都是相对比较强势的星啊。但是在众多强势的星里面，其实天象是相对温和的啊。它虽然温和，可是天象星很有自己的想法啊。
而且天上星他本身他就是乐于助人啊，非常非常的热心啊，对任何人都一样，包括是自己的一个老婆啊。那所以呢，那如果你的先生、你的老公是天上星的话，那我先说，我先恭喜你啊，因为只要你愿意把你的打开你的心房，打开，因为有很多女性朋友是这样子，在白天累了一整天的回到家，通常就不会再想要讲工作上的事情的啊，会想要安静不讲话啊。那天象星的话呢，他会主动的引导你啊，会关心你，问说哎，你在工作上最近过得怎么样啊？你今天看起来特别累，是不是工作上有遇到什么样子一个问题啊？那说不定我们可以简单的聊一聊。哦，那也或许我可以给你一些想法、一些建议。好，那天象星它的一个特质，或者说它的一个优势、它的一个天赋是什么？它很会聊天，天象星很会聊天，而且天象星讲出来的话不会像刚刚天良星那样觉得叭叭叭叭叭叭，就是左耳打开，右耳也打开，左耳进右耳出。要不然就是叭叭叭叭，这里关闭，这里打开，在听音乐这样子、哦、不会让人家有这种不舒服的感觉。所以天象星他很适合在工作上面，他很适合跟人相处的工作啊，人适合当什么咨询师啦，适合当老师啦，啊、或者适合当公关啦、啊、只要跟人有接触，可以一直接触的，或者说里长啦，好、啊、这一类的都适合天象星。所以天象星他在沟通这一块，这是他的长处。那他沟通长处刚刚也说了，他也会运用在跟自己的另外一半啊这个相处上面。而且哦，天象星他给的这个建议，他是会给很明确实质的一个建议哦。哦，他不会给这种天花乱坠、天马行空这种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但实质上根本不可能的这种建议。他会设身处地的啊，他会很实在的去想说，诶，如果我是你的话，如果我在你这个位置，你的这个公司，你讲的这个环境，面对的这个人，我会怎么做啊？他会有很多种不同的思维跟切入的一个方式，跟自己的另外一半去讨论啊。那另外一半呢，其实并不会因为这样子而觉得说，哇，我下班还要跟你聊公司好累哦，不会，反而会有很大的一个几率说，哎，对哦，为什么我没有想到哦？那我觉得这样子其实在无形之中，第一个，为什么我觉得这种其实这种相处模式是最健康，也是我最希望的。第一个，这种其实夫妻的沟通，哎，达到了啊，因为先生知道太太在工作上可能遇到了什么样子的压力，这样子彼此就能够哎有一个设身处地啊，或是有一个换位思考啊，那先生也就更能够明白啊，原来太太今天看起来心情不好，脸色比较臭啊，是因为在工作上遇到了什么压力，遇到了什么一个问题啊。那所以呢，那也许太太讲话她不开心，或者讲话比较冲、比较直、没有耐心，她是有道理的，不是对我啊，她是对事啊。那也因为你讲的这些话，你的一些想法，给太太一些建议，让太太啊把心里脑袋里面的结、心里面的压力给放下来了。那其实这样子夫妻关系反而哎可以得到，我们不要说改善了，它反而是一个正向的循环，它会越来越好，而且这样夫妻之间信任度啊，彼此对彼此的信任哎会一点一滴、一点一滴的这样子累积上去，这个非常非常的棒哦。好，那所以天象星，所以在我的认知上啊，我的归类上，它也是非常非常有帮妻运的，而且这个帮妻是实质的帮哦，非常好啊、哦，非常好。好的，哇，玲玲老公的夫妻宫有天象星哦，哎，还有玲玲，你先生的夫妻宫有天象星，那我觉得应该是你有帮夫运哎。是不是？我觉得应该是你有帮夫运的，玲玲，你回答我是不是？来，女命帮夫，是的，女命帮夫没有错。所以天象星真的是我觉得蛮好的一个星啊、哦。不过天象星呢，当然它的一个优点哦，就是它愿意去分享，愿意去付出啊、哦。那我刚有讲到一个几个关键字啊、哦。他愿意分享，愿意付出，但是有的时候呢，天象星他也不会拒绝，也就是天象星的分享跟付出，他是不分任何人的啊，所以有的时候呢，天象星他的一个会比较致命的需要留意的地方是不懂得拒绝
就是他什么都好啦，任何人找他来帮忙哦，他都很乐意帮啊。好，那我刚刚讲的一个关键是什么？那个天象作命的老公，你要把你这个爱分享、爱帮助别人的这个时间呐、还有精力啊，你要 focus， 你要专注在你的太太身上，而不是你很热心啊，你很热心的这个本能啊，去帮助其他人，结果你跟太太的沟通时间因为这样子而变短了，那其实我觉得就有点浪费了啊。以男人而言，你的命宫或者是你的命宫有天梁星或者是天象星啊，那如果有天梁星、天象星，那你的夫妻宫又很漂亮，又再加上夫妻宫有这个禄存或者是化禄的话，哦，那恭喜你啊！那如果说线上女同学啊，未婚的啦，哈、未婚的女同学，你们未来看到了哦，有一个男的有这样子的一个条件啊，好好把握，好好加油，好吗？这种男人不多啦 ，OK。